为什么是我3小们时啊？我们没办法，等一下，你坐的是港铁吗？很烦我到底在烦什么啦？钢铁烦不烦？我坐的就是港铁啊。你什么时候去香港我都不知道。我们现在回来这里了，应该先回港仔，先回办公室吧。突然会有东西跑出来的那一种。有可能啊！你在叫什么？那个门关起来，你们没有？关起来又没东西。我了，好痛！你们这些真的是有够夸张的啦！我真是不知道该怎么说你们了。哎，可以给我关起来，然后直接马上锁起来。那就拿消防执掌。不要乱叫！我以为他也是锁起来的。这个叫人吓人，吓死人吗？他是不是有门的恐惧症？没开就是叫室。而且他有那个音乐，你们听到？哎，你可以把直播开大声一点。他为什么公司会把就是大门贴符咒啊？很奇怪啊。那就是闹鬼啊！不是啊，他明明就说他是一种记者，专门在拍这些东西的了。所以那只是装饰品吗？对啊，比较有情境啊。啊，都是。我要先去厕所。这是什么东西啊？新鬼话连篇之被诅咒的 DV 机，相传二手市场一部 DV 机因为性价比很高，很快就被成交。哦，唯一的标志就是机器上的心形贴纸。这部机器曾拍摄主人死亡的全过程，因此被他拍摄的事物都会被记录下来，形成一个相通而诡异的空间。哦，就是刚刚那个阿海，他被关在那个剧场里面。是在这里吗？只剩这个门了。墙壁上面是什么？这个是电视。哦，很大台哦。好大啊！哦，不是哦，白痴。门打开了。门本来就打开的啦，我刚以为是门关起来。有一个嘣的声音。是不知道谁的，是博俊呐。啊，是我关门啊！哎呦，吓死了！我也以为是我叫出来。我关门吓到啊！太好屁了吧！真的是人吓人，吓死人啊！我在吓我啊！我的尿都快滴出来了。我的麦克风收音这么好，超好的啊！笑死！哦，在这里啊，这里有路。啊，是不会一次推开了。哦，我回来了。哦。哎，为什么到处都是眼睛？掉下来了！我电脑打开了，我先看一下我电脑。我的电脑不能看。为什么这么乱啊？本来没有这么乱吧？电话可以用吗？没有，不能用。灭火器捡起来啦，等一下可以打人。太重了，灭火器。那你拿这个水桶。那个水桶是空的空的怎么打人？啊！门打开了。他叫我去上厕所是吗？我不想哎。这厕所也太恐怖了吧！我想进去女厕。你上厕所，你就进去看看啊。应该就是要进去。干嘛？有声音啊！有声音吗？我觉得那个游戏的声音很小声欸。啊，你们把我直播开大声一点。我已经开到最大声了啊。真的假的？我已经觉得很大声了。我带。哦。哎，会不会开门被吓到啊？你不要。哎呦，太胆小了吧，包。
镜子里面会有什么影子？对啊，脏欸我觉得好恐怖哦。他就是为了要让你看影子才叫你进来。觉得这个厕所设计的不太好。哎、印不出我的脸呐、我是鬼啊！你知道灯关掉。走近，然后就照出另外一个人脸。哎、 OK 真的是鬼、欸。我真的是鬼哎、没有我的脸呢、我感觉我已经都他会动吗？不会，不要过去！不要过去要怎么玩？哎，你看另外一边走过去啊，背对着他啊。没有，他应该是要叫我走进这个红房间里面。可是其实那里面什么都没有，然后他就从背后抓住你。你想太多了。啊，这个影是怎样？什么？他是上吊。哪里莫奈？影子也不见了。哎、一个人在这个阴森森的地方走路，我会很恐怖直接崩溃。这个如果真的是这样，这里刚刚不是那个 DV 室吗？为什么又变成会议厅了？有人打鼓，这个空间就会改变。头皮是鬼灭之刃吗？哦，没有啦，是咚这里啦。我们那个祥凯啊，咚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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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咚，鬼面不是完结了吗？对，没有办法打开，那我就敲碎它。我不知道走哪啦。有哎、他要过来那个吗？过去找他。为什么会突然出现？ Hello，我觉得你会不会头一转开，他等下就冲过来？还有在动吗？没有在动啊，还是它是一个雕像？没有，刚从那边走过来，但是没有雕像那你走过去，我要走过去，我才在看那个电脑，我想要盯着他说，我想盯着他走过去，这样不盯着我不敢走。那你要翻过那个桌子。这好像不能跳不是这样子玩的游戏。怎么办？但是如果你等下没有看着他，他突然不见了，不是很恐怖？好，那我们就背对他，就都不要看。好了，偷看一下好了。好屁！不要啦！不要是这样。咪牌。不见了！哎、真的不见了哎、怎么办？那你再回桌子。好，我再回桌子。恐怖哦！他不见了。所以他真的，你刚才为什么会突然出现啊？是哪边？就我听到沙沙沙的声音啊，然后我就想说是我电脑的问题嘛，看了一下，然后头再抬起来，还是在那边呢。是我触发了什么东西，是不是？会不会是要出去？哦，胃好痛哦，太紧张了。吓人吗？不会，他说：“哦哎、对浪费的炭烧咖啡一大堆。”哎、真的哎！一大堆刚刚没有这样炭烧咖啡。对啊，可以捡吗？捡一杯来喝吧。不行，不能捡。现在要去哪里？说一下。呜呜！
然后呢？哎，我怎么被卡住了？哎，我被卡住了，动不了哎。我是遇到 bug 了吗？好像可以动喽。不行，哎哎，可以动了，可以动了。什么声音？这个是谁？你进来的时候的沙沙声是这个啊？哦，他都会印出一些扭曲的照片。或者说你这边都没有电铃声吗？哎呦，等等，我以为是我妈在看什么东西的声音，原来是我的啊！等等，当然是你，一直都是你的啊！啊，等等，现在要怎么办啊？麦当劳欢乐颂啊，去对面开门啊！会被吓吗？爆！我会不会被吓爆？怎样？去麦当劳欢乐颂啊！哎，怎么变那么黑？脚变黑了。麦当劳欢乐颂，不要开！这是怎样？瞬间移动。有开跟没开一样啊！哎我，现在要怎么办？可怕哦！好可怕左边的门，哦！往左看，往左看，这个门，锁住了。哎，不是这个，那个你往后走，往后走的左边的门，对，这个。我要出门啦！我是，好，拜，我要出门了。哎呦，保存了。哼，那我们今天就到这边吧。刚刚这一段我觉得超级恐怖哎。我也觉得哎。我觉得超恐怖的哎，哇，受不了了。那我们明天晚上再继续玩吧。没有办法，为什么？我晚上还想要睡觉哎。不行。OP。我蛮多 IP 的。等一下，所以今天都没有人要玩港鬼吗？那我就开始了。只有2个人看，那就只有我们2个被吓，有点可怜。可是我没有在看啊。不就剩我？啊，不就没有是我啊？不就只剩我了？我在忙啦，等一下啦。哦呦，你很奇怪，刚刚就说要玩了，然后你又在那边先玩慢打，奇怪。你真的是在哭哎。我没有在哭，我在生气。这样也要叫，很恐怖哎！我刚刚以为会有人脸出来。哎呦喂！我是阿奇。达慈秀屯的停车场，听说这个乌屯、西屯、侧轨七我就都没有看的。是怎样？边看你我边追。直播这样子，我还以为真的断了啦，知道？吓死我了！他现在是第3个故事了吗？他现在又是第3个故事了。哦，好。哎呦喂！那个是什么？他拿的是什么？指南针、指北针吧。大家跟着阿奇一起去看看吧。右侧哦，他这个是测轨器耶。等一下有鬼的时候，这个罗盘是不是会一直乱转？发疯似的乱转呢？我的声音好像有点开得太小声了，我自己都听不到。连环跳哦！还有弹幕做的好精细哦，好精进。哎呀，我没有反光哦。你们有在看吗？有。你真的有在看吗？我现在在看。我的看哦，又没怎样。有人在笑，有人在笑的声音，有小孩在笑的声音在从我右边传出来的。哎，他指的右边哎，那你要走过去右边吗？
对他只能约。这也只能右转而已啊。小朋友的声音应该从这里传出来了。极品，你有看我那个影片吗？测轨器的方向改变了。发现刚刚有人在打球的声音诶。Shiki 有看吗？保存呢？他刚传了一个小朋友的影片，宝宝的影片。这个罗盘一直在转诶。这里有。这里有鬼。对。对啊，你要不要看一下我的画面啊？我很忙的。你很忙哦，好 OP 哦。我贴在 Discord 上。有东西可以拿。这样子。香港有一公共屋跳楼事件，我看看。OP， 你还真的很忙，后面还有RO。对，没有，就跟你说真的很忙。单亲妈妈育了2个女儿。哎呀，还留下红色的高跟鞋，怨鬼索命，冤鬼缠身等字样。哦，哇，好可爱哦！迷你房间，好精细哦。我怎么感觉不到可爱啊？这样是4个人。哦，这样子哦。王。现在3个人。 3个人。那刚这是谁啊？刚刚4个人。王和。这里还有一个张只有1个人。林有2个人。有什么地方打数字吗？天哪，你好聪明哦！谢谢。张，等一下会不会很奇怪的东西跑出来？张林王和的惊吓箱。高跟鞋。诡异的高跟鞋。这个看起来蛮时尚的。好恶心哦！如果拿去欧美应该会火吧，因为他们看不懂中文。不知道上面是这么恐怖的东西是吗？就是他们又很喜欢那种奇怪的汉字。奇怪的汉字，牛肉面。如果上面全部都变成橘，就变得很时尚。OK， 很时尚者。消防后路，消防后路。7楼还是7楼？啊！门打开了！要帮我存档了吗？笑屁哦！我超害怕的它这个笑声是代表东西会跑出来的笑声。对啊，可是他又不能跑步。里面好像有一个人，过不去。那个是谁啊？他会不会冲过来啊？哦，有人。吓死宝宝了！吓到我真的吓到我喉咙好痛哦，喝一下水。超屁的啊！还好我什么？还真的被我说中。你又不看啊？你刚刚不是说你认真在看吗？笑死我看到人我就不想看了。还真的被我说中了。笑死！怎么动不了？看完影片了。我刚刚是在看一个 DV 的。这里是哪里啦？我不要陪你玩啦！这为什么又变成那边了？烦死了！还是过来了。这个男主角已经习惯了，是不是？习惯这种展开。
啊？我的？哦，不是鬼的。要问他事情哦。我可以不要问吗？当然不行啊，啊！不行不行，不问哎、笑死！年龄OP 了，几岁？几岁？8岁？我要问谁？问佳慧好了啦。在哪里？过去。他们为什么用中指玩呢？过去什么字没看到？过去什么啦？那个什么字？过去凉后哀戴。什么妈咪？虾米？要出现刚刚那一幕了吗？什么东西？我刚捂着眼睛完全没看到。有一个人冲，对，有一个人冲过来，有人冲有过来啊！我是问题回答错，问错了吗？你房间再收一下，你再玩游戏，好，这等一下样你就懂我在说什么了。好，哎，这一趴有点恐怖 ，Suki 可能躲起来了。 Suki 呢？我在啊，你在，你也没在看。有啦，我都知道发生什么事情哎，刚刚发生什么事？你有看吗？我只是不想被吓而已。要躲起来哦，原来是要不要躲起来。再一次了，哦，嗯，我觉得躲起来的很难哎。等一下就是这样子。你搜索完了吗？这里有一个那个柜子，哦，OK 就是跟佳慧一样啦。对啦，对啦，对啦。所以我等一下站在这里比较好，站在这里，我一回头就可以直接躲进去。对啦，对啦，对啦。再来，你是男是女？是什么？哦，女，她是女生。佳慧在哪里？快点呐、快点！你等一下叫妈咪，我就要直接躲进去了。快点！我受不了再被吓一次了。我完全不想看他到底在打了些什么。等一下，躲起来。躲起来就没事吗？那什么时候才可以出去啊？他长得好像很辣、他衣服穿的。什么时候才可以出去啊？可以出去了吗？我可以开手电筒吗？他不见了、那就出去。没有，他现在才走，保存了。啊！他在哪里？在这一层寻找佳慧，又是这种游戏。躲起来，躲起来，蹲着。没看到人。躲在这里，他看得到吗？他好像要看到我了。他看到我了！玩法是一样的，就是你都要等背对着他，或是他绕开的时候赶快走。这有点难。对啊这有点难啊，有点难。
蹲着没错吧？对，蹲着是没错的，你手电筒可以打开没关系。是这样，是里面在打雷，还是我家外面在打雷啊？里面在打嘞，哦。等一下，怎么回头了？等一下，怎么走这？但这个不是躲起来啊？没了。哦，没有啦，是我家外面真的在打雷啦，不是里面，是我家外面。他就打雷，然后就突然出现。现在才看到他头发是。等一下，我要去哪里啊？我要去哪里啦？他这样，等一下看到我啊，没有地方走啊。那里不是有个洞吗？啊，他为什么看到我了啦？哎呦，很奇怪哎，没有动，我没有看到啊。你看你正前方不是有个洞？那是洞啊。当然是，是。啊，被看到了！感觉这里要卡很久。啊，下不去啊！为什么下不去？哦，下来了。通关。他会下来吗？我刚卡住也下不来，他看起来好像不会。那是因为你只走的不够多、哦，而且你连洞都没有看，你怎么知道你到底有没有走到？你是很 OP。我用体感的。天哪，这小妹妹怎么跟我小时候长得那么像啊？哎、妈咪，你过来看这个人。不是啊，他跟我小时候长得好像哦，这张照片。你刚讲好大声，好恐怖啊！不是啊，我叫你看这个啊。我眼睛没有那么疯，不然其实我觉得好像。没有啦，没有，没有吗你下巴哪有那么圆呐、 ？OP，你那时候脸好瘦。现在脸不瘦了。嗯， OP，保存，真高兴，又到了一个保存点。可是你也没有卡很久哦。是没有上次那个久了，上次那个真的超久了。要蹲下来是不是？好像缺了些什么？缺什么啊？去力源。妈妈，我的病好了，雪柜的朱古力，我爱吃多少就吃多少。妈妈回来就带我去丽园。这个好像那个 I want to play again 那个骑出来的脚踏车。夺魂锯。对，夺魂锯。胰岛素注射剂。妈妈说等燕子回来就会带我去丽园，我们会坐很高很高的摩天轮。不想打针，他说他不想打针，他是个生病的孩子。应该糖尿病吧？哎，门什么时候打开了？门刚刚不是关起来的吗？ I won't play the game。不要吧。